最后一组是3人对战，但是规则不变，能够晋级的也只有1个人。3人对战的组成是李梦洁、虎牙、荒岛人气王。首先上场的这位，今年第2次来了，他就是身上就透着那个气质，就是怪怪的可爱啊，怪可爱的，对生活有着怪怪的观察。掌声有请李梦洁。大家好，我叫李梦洁啊。我在现实生活中呢是一个正义感很强的人，但我的吵架能力极其的弱。我从来没有吵赢过任何人。我的朋友非常不理解，他说：“你为什么老跟别人吵架？你又吵不赢，你是不是就喜欢被骂呀？变态！”我上次吵架是因为插队的事情。之前我在上海一家饭店吃饭，排队点单，大家都在排队。这会儿就有个女生想插我的队，她也不跟我说，她慢慢的朝我走过来，拿她脚伸进我那个缝，拿胯部一转，她像倒车入库一样，倒进了我那个队伍，表演了一个科目2，压线了，压了我的道德底线，上来就是逆风局。我说姑娘，你插队了。她说我没插队。不要在餐厅大吼大叫啊！告诉你，我一个人在上海打拼不容易的。她讲完这句话，我就知道不可能再翻盘了。但人群中总会有闪亮的人见义勇为。之前排在我前面有个大哥50来岁，大哥说：“你就插队了，前后都在排队，这里是上海，你在我们上海你要文明点。”我很讨厌插队的人，但我也很讨厌总觉得自己很有腔调的上海人。你听听他那话讲的啊，什么叫在你们上海要文明一点？我们农村也不可以插队啊！我的大脑很混乱，我不知道该讨厌谁了。我像那个地铁判官一样，大哥越吵越生气，还想寻求我的帮助。小伙子，让他喷你后面去，不想看见他。我说没有必要，人姑娘在上海打拼不容易，你们不要在餐厅大吼大叫了。我去后面静一静。我唯一一次吵成平手是我跟一个代驾吵架。有天深夜凌晨，我想出去吃点东西，我骑着我的电动车，我骑得很慢，因为空气很好。我骑着骑着，突然从我身边过了一个代驾小哥，他歘就过去了。他不是单纯的过去，他给我留了一句非常刺耳的脏话。我要给你们模仿呈现一下。放心，帮你们净化过了。他说：“我哒哒哒。”主谓宾结构。他有后半句呢，他怎么骑那么慢？我当时立刻就停下来了，我真的很委屈，因那个我哒哒哒听的也太清楚了，我没有办法当做听不见。他像巴掌一样扇在我的脸上，你怎么骑那么慢是风带给我的。我还在反思我自己，我想我做错什么了？你要这么骂我？你是因为看出来我没车不需要代驾吗？你骂的也太狠了吧！但我想了10几秒钟，我做了一个很勇敢的决定，我追他去了。我追上之后，我看着他，我说：“我哒哒哒。”他很惊讶，他像失忆了一样，显得我很没有素质。我觉得他惊讶的不是我骂他，惊讶是我竟然追得上他。我可是接单最快的代驾，他怎么可能追得上我？我当然追得上你了，我的电动车是顶配版。
我骂完他之后，他也反应过来，他也开始我哒哒哒，我俩就开始一人一句，匀速往前骑，跟两条狗一样，没有任何杀伤力，仿佛达成了某种默契，就讲那4个字，没有一个人换台词，就怕对方接不住，很有分寸感，感觉那4个字是我们的安全词。当时路上一个人都没有，灯也很黑，你感觉不是在骂对方，在给对方壮胆，在陪伴对方，感觉我在护送他接代驾，我像一个骑士，护送一个骑士，太快乐了，搭着搭着搭笑了。搭得我心里暖暖的，1哒哒，2哒哒，3哒哒。2个异乡人在上海找到了自己骑行搭子，真希望可以一直跟他搭下去，搭到天荒地老，搭到城市的边缘，山无棱，天地合，才敢与君绝。我知道哪怕他真的骂我，就算真的一直骂下去，这场仗我也输不了，我不可能输，因为我在跟他骂的过程当中，听见他那边手机传您的订单即将超时，他还要当代驾呢，他一个人在上海打拼不容易。我听到这个提示音之后，我就知道，属于我们的 moment 要结束了。我们就在一个黑了的岔路口分开了。分开那一刻，我感觉我脑子里的 BGM 都响起来了，就那首When I See You Again， 路上所有的司机跟着我一起呜。太难听了，太难听。我有点舍不得他了，我想下个路口见。但我不敢去追他，我害怕追上之后我们的对话会变得非常奇怪。我追上之后我说：“喂，去哪里呀？”去接代驾呀。不当代驾行不行？不行，要赚钱啊，要赚到钱包饱。我把这个事情当作玩笑一样分享给我很多好朋友听。我说，如果你们最近过得很抑郁的话，你也可以尝试深夜走到街头，找到自己的搭子，非常快乐。只有一个朋友当真了，他很生气，他说：“李梦洁，我从来没有想过你是这种人。我认为一个成熟的成年人是不可以在公共场合讲那种脏话的，为你们感到羞耻。”我说：“你帽子扣得太大了，如果你是我，你开车被代驾小哥别了车，他还骂你，你怎么办？”他说：“我不怎么办，他就是一个代驾呀。”我说：“你听，只有你们这种王八蛋是真的歧视别人。我骂他是因为我在乎他。”怎么还有理了呢？这是为什么呀？这有什么理呀？我总算想明白为什么总容易跟别人发生冲突，因为我真的把每个人当人看，我们都是平等的。如果世界以痛吻我，我一定报之以1打打、2打打、3打打。谢谢大家，李梦洁。太好了！李梦洁的锁票倒计时。
掌声送给李梦洁。谢谢。梦洁身上有一种怪怪的可爱，她的这个点又是大家完全没有想到的。对，我以为 BGM 会是那个王心凌那个哒哒哒，快乐快乐不哒哒哒，然后是那首歌。然后后来你开始唱这个 BGM 的时候，我就发现为什么要唱歌啊？然后这个，我真提神，这晚上听这个啊。不好意思。春春什么时候拍的灯？你看到了吧？他拍灯了之后，我就没有准备再唱那个瞄准转动。我虽然是那个点拍的灯，但是实际上我之前就想拍了，所以只是刚好卡在那个点儿上。因为我是觉得他讲他跟那个骑手两个人交锋的这个过程，其实我本来觉得很怪异、很诡异，我就不知道他怎么写出来的。其实它也是一个稍微和谐环境下发生的事情，因为晚上真的很黑，好像这个晚上你可以做很多事情，就是你可以遇到一个打工的跟你一样，下班结束之后，突然你俩就很开心，因为一件事情，好像我说的很奇怪，不好意思，算了，不说，不是这个有点太奇怪了。最后这个拔那块让我觉得你还有理了，就是那种感觉。但是我觉得就是非常可爱，他把这个处理方式非常之巧妙，懂的都懂，然后还能一直说下去，你就觉得这事儿还就挺有意思。然后就是你说的还挺有理。哎，对，到后边还俩人还建立友谊了哈，还搭上了啊，一搭搭，二搭搭，三搭搭，四搭爷就开始了。很放松。你们俩确实对着一搭搭二搭搭了很久吗？是，真的是大概好长一段路。太喜欢了啊，太喜欢了。我跟你说一下啊，我为什么听的时候不但听得特别开心，然后还有点想哭，是因为就是我20年前出道的时候，就是在网上我很不适应，就是说我正常表达一个事情，然后来一群暴徒骂我。哦，他骂我2句，我就骂他4句6句之类的，就一直这么弄。然后等到后来有了社交网络以后，有了个几百万粉丝以后呢，他们就在那儿说你为什么要跟这样人一般见识？这样执行了很多年以后呢，就留下了很臭的名声。我那时候我真实的想法跟你说的一模一样，我就觉得我跟他平等的，所以我才骂他。我希望你知道你什么是对的，但是在未来的道路上选择对你最安全最有利的来做，但是你和我都知道什么是对的就好。好，谢谢罗老师。来，梦洁休息一下。我印象深刻的就是，我说我怎么能收获大家那么多热烈的掌声？有几个演员，他们好像觉得，哎，李梦洁你好像终于讲出来了，你终于好像一个人物立住了，你终于怎么样？好像他们很开心，大家怎么这么好呀？看李梦洁的演出的时候，给我看哭了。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我可能在他这个段子里看到一种童真吧，就特别他说1打打2打打，就是你能体会到一种怪人，是怪人吗？他这篇其实也是讲他内心小世界以及他的独特的小李的这种看待世界的世界观的，然后不奢求观众一下子喜欢我，我希望你们慢慢的喜欢我，慢慢的进入我的世界。我觉得小李这个魄力，我觉得非常的佩服，我觉得他就是最好的李梦洁。如果世界以痛吻我，我一定报之以1打打2打打3打打。谢谢大家，李梦洁。马上要上场的这位是一位来自广东梅州的客家女生，让我们欢迎虎牙。虎牙，走。大家好，我是虎牙，今年34岁，来自广东梅州客家地区。可能有很多朋友不太了解我们那，稍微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在我们那有2个很重要的事情，一个是考公务员，一个是传宗接代。你们可以理解为小山东吧。但是在我们那很讲究男女分工的，男的负责考公，女的负责传宗。如果你是个女的，你又执意要考公，那你就晚2年再传宗。所以这2年我奶奶催我生小孩已经催疯了，她甚至开始跟我讲，她说我不管你结不结婚，你至少先给我把孩子生了。
就怎么跟他讲呢？朋友们，我奶奶呀，在女性意识这一块啊，又先进啊又落后。真的，我一直不懂。我说生孩子这个事情这么痛，为什么还那么多人愿意生呢？对吧？比如说我闺蜜，她刚生完孩子的时候，我去看她，她躺在病床上，特别虚弱又特别坚定的跟我讲说：“武雅，千万别生啊，真的生不如死了。”再过了小半年，我再去看她，她抱着小孩跟我讲说：“哦，还好还好，也就是缝伤口的时候没打麻药，有点疼。”前2天。我给他打电话，他说他准备要2胎了，因为担心大宝会孤单呢。朋友们，这是什么？这是典型的创伤性后遗症啊！就是人啊，他在经历了巨大的痛苦之后，他是会失忆的，真的，不然我想不到别的原因了。他总不能是鬼上身吧？特别是我奶奶，距离她上一次生小孩已经40年了，她遗忘的太彻底了。她天天跟我讲说：“你还不抓点紧？我像你这么大的时候啊，你爸已经在外面打工赚钱了。”我心想，这有什么的，对吧？像我这么大的时候，我爸也还在外面打工赚钱呢。我肯定不能这么说嘛。然后我就跟他讲，我说：“奶奶，我不敢生啊，生孩子太痛了。”他说：“痛你就少生点嘛。生3个就好了。”我说：“奶奶，你说对少有什么误解啊？”他说：“3个还不少，我生了6个啊。”我说：“奶奶，你真牛啊！他一个人就把3胎政策实行了2遍了。”他最近更严重了，他已经不仅仅是遗忘了，他开始捏造了。他跟我讲，他说生孩子好简单，打个喷嚏就出来了。他说：“你爸就是我亲自接生的。”我说：“啊？”他说他怀我爸那会儿家里条件不是很好，他每天都要干农活。有一天他上山砍柴，走到一半肚子痛，他找了个茅草屋就自己解决了。我说：“奶奶，你这个牛吹的有点过了，我就当你是真的，我就当你真的可以自己分娩出来啊。那脐带呢？你用牙咬啊。”我说完之后，奶奶超生气的，她说：“你从小到大就是这样啊，从来不认真听我讲话。我刚刚说什么啊？我上山砍柴呀。”但我奶奶还是挺会想办法的。她前2天给我打电话，她说：“好消息，现在已经有无痛分娩了。”我赶紧上网查了一下，所谓的无痛分娩，它不是说整个生育过程没有任何痛苦，它是说在你自然分娩的时候，在你子宫口张开到3指左右的时候，在脊椎这打麻药，然后让疼痛达到可以忍受的地步。朋友们，你们认真听一下这句话，让疼痛达到可以忍受的地步，这就不叫无痛，对吧？你不可能说：“喂，大哥，我最近发明了一个无痛大逼斗，你要不要试一下？”大哥说：“无痛的，我没试过哦。”然后我一扒过去，你说：“哎，痛哎。”我说：“对呀，但是你可以忍受啊，对吧？”然后我前2天跟我脱口秀圈的闺蜜吐槽了这个事，我说：“好烦呐，生孩子好痛啊，怎么办呢？”然后我闺蜜就跟我讲，她说：“那你不生不就好了吗？”我说：“啊，还可以不生的吗？就是我还在那考虑痛不痛，她已经在那里考虑生不生了。”就是朋友们，我发现我好像有点跟不上时代了，你知道吧？就是我还在那讨价还价。我说：“如果不能让我上主桌的话，我能不能做孩子那桌啊？我吃很少的。”我姐妹站起来就把桌子掀了，一边掀一边说：“我没得吃，你们也没得吃。”就剩我一个人站在那拿着碗说：“啊，没得吃啦。”他看我一脸迷茫，他就特别认真的跟我讲，他说：“虎牙，你清醒一点呐，人生是旷野，不是轨道。”我说：“啊，可是我一直以为我是辆火车啊。”就不仅仅是我和我身边那些人都是火车，我们的人生是有明确的站点的，就是上学、工作、结婚、生子。前2站我都 OK， 但是后面那2站我不是很喜欢，所以我开的特别慢。我身边那些火车哗啦啦就开过去了，有的车上载满了小孩，有的开着开着换了个轨道，回来又载满了小孩，对吧？
所以当他跟我讲，他说人生不是轨道，是旷野的时候，我真的会懵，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但是朋友们没关系啊，说可能我一时半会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但是我至少我知道了，我不是辆火车，我是虎牙。谢谢大家。来，虎牙的锁票倒计时，来，掌声送给虎牙。虎牙的语言包括它的节奏有一种音乐的韵律，听多了还挺上头的。是啊。然后我喜欢他描述的非常的鲜活，是有生活的。我更喜欢他后半段。我之所以没有拍灯，有这样一个原因：你前半段的主人公是你的奶奶。她是一个很主要的一个角色，代表了那一代的女性，可能没有那么先进的选择。她在这个整个的叙事当中，她不应该作为我们的反面，她应该作为我们的过去。但我其实特别喜欢你后面关于什么旷野火车，然后轨道，尤其是她开出别的轨道，再回来又是一车小孩，这些是我喜欢的，这些是更有力的，是更能够直指那些让我们感受到这种不仅是生理还有心理疼痛的那些原因。所以我觉得应该把很多的这个力量从奶奶那儿拽过来，往那边走，这个内容的平衡比例我觉得再打磨一下会更好。掌声送给虎牙。我可以稍微回答一下鲁豫老师的问题吗？当然可以。好，因为我很爱我奶奶，我没有把她当反面来对待。然后她讲的这些话，是因为她作为一个那个时代的女性，她所理解的幸福和人生，就是应该有一个美满的家庭。我也很希望按照他们的想法去过的人生，但可能就是没有那么简单。所以如果我要向他证明，我说其实走另一条路也可以很幸福，那我就要比他认为的世俗的成功还要再成功。所以为什么我会拿我奶奶作为例子，是因为我很希望让她看到，其实我有能力可以过得好，可能现在不是很好，但我会有能力过得更好。但是那个事情可能在5分钟的脱口秀里面讲不清楚，可能我以后会写成专场，然后去讲清楚。就是这是第一步。谢谢鲁豫老师，谢谢，谢谢虎牙，谢谢，谢谢虎牙。来，和梦洁一起稍微休息。我很希望把我们这种就是女性对女性之间的这种传承写在我的专场里面。我人生中最重要的2位女性就是我的奶奶跟我的姑姑。我奶奶是非常传统的客家妇女，她的一生都是在为她的家庭、她的丈夫、她的子女在奉献。她的所有的人生都不是自己做主的，上学也是，结婚也是。她很想上学，然后她爸就不让她上学，她就在家里闹，然后在那说要上学要上学，然后她爸就说你要再哭我就拿火钳打你。她就一直觉得她这一辈子如果能再多读一点书的话，她的人生就会有更多的选择。奶奶识字吗？李云英，她只会写自己的名字，所以她对我的姑姑什么的也是希望他们可以多读点书。我大姑姑读到了初中，然后就开始出去打工了。她存了钱，她就开始出去创业。她尝试了很多不同的行业，经商老失败，又回去厂里面上班，又开始存钱。她不服输，我感觉我性格里有很部分也很像她。就是我奶奶代表了一批人，我姑姑代表一批人，然后我也代表了一批人，一代又一代。我希望我成为更进步的他们。让我们掌声有请荒岛人气王。荒岛。大家好，我们是荒岛人气王。我是乔毅，我是陈晓峰啊，谢谢大家。去年呢，确实啊，有一直在演出，一直在创作啊，但是没有忘记自己的本职工作，编剧的工作，还是写了很多剧本，而且有一个小小的突破，写了一个国际大片《007》。哦，那个很帅啊，是吧？哎，我也很喜欢，是吧？哎，你这样，你这个剧本能不能找我来演呢？哎，巧了。我刚好带了剧本啊，现在可以让你演一下，我们看看感觉怎么样，好不好？可以啊，可以啊。好，开始啊。
晚上12点，连续工作了7天的詹姆斯·邦德回到家里，继续做起了 PPT。你说的是哪种007啊？邦德，知名英国特工，干的都是那种很危险的工作。对呀，这种强度的工作不危险吗？随时会猝死耶。那你没有什么秘密任务之类的吗？马上来，07的上司 M 女士紧急的找到他。07，我们情报局的机密被大反派盗取了，你的任务是潜入敌方，把机密取回来。没问题。我给你准备了一些装备，这是副眼镜，遇到危险就把眼镜掰折，它就会变成眼镜蛇。No， 我好烂啊，这个梗。007嘛，都会有一些英式幽默。英式幽默用中文谐音梗。反正现在准备好东西了啊，我们收到线报，大反派正在举办酒会，于是007假装宾客潜入了酒会。你优雅地走到吧台，跟酒保说：“来一个大绿棒子。”喝啤酒啊？邦德在这种场合一般点的都是 Martini。对，你走到吧台点了一杯 Martini， 然后来了一个小旋风。Martini 我怎么炫？你看还是得大绿棒子吧？咱就非得小旋风吗？当然，这时候酒保看着你也来了个小旋风。你就是007吧？我是你的接头人。小旋风是接头暗号啊！你只要去个东北的饭馆，你都不知道该跟谁接头吧？到酒保台去了啊！我一直潜伏在这里，我已经打听到了情报局的机密就在地下1层。好，让我们现在就去地下1层。007找到了一个电梯，接下来就是经典的解谜桥段了。来吧，负1层、B1层和 LG 1层，哪一层才是地下1层？呼叫支援！呼叫支援！需要什么支援？需要秦始皇过来统一一下。这个大反派已经失去行动能力了，趁着这个机会，007突出重围，从窗口跳了下去。我们是不是在地下1层？007突出重围，从窗口跳了上去。是上下的问题吗？我从地下室跳上去，我什么玩意儿？土地公啊我！行吧，改成2楼吧啊！007从2楼跳下去，一路狂奔到他的车旁边，开始叫代驾。叫代驾干什么呀？你刚刚喝酒了呀？马天尼小旋风，开车不喝酒，喝酒不开车。说的非常对。最后007因为遵纪守法被不法分子抓了起来。哈，这个大反派用电棍对007进行严刑逼供。我是什么都不会说的。我看你还能坚持多久？我这个电可是交流电，只要被电了，都会特别想交流。没猜错的话，这应该也属于英式幽默吧？好，谢谢。掌声送给荒岛人气王。我来替大家说两句，在看你们演出的过程当中，大佬说的话啊。大佬刚才突然拉着我，悄悄地说：“哎，这1年的过程，他们俩是老了吗？”我说：“此话怎讲？说他们的这个漫才开始变得特别讲理，对吧？一上来这个007就开始说上班的这种困境，到后边酒驾就是非常的希望用007能够250，但是007一直非常讲理这件事儿，让我就没有到那个嗨点上啊。就是要很诚恳的跟大老师说一声对不起啊，有点辜负大老师的期待了，有点辜负大老师的期待。我们出场的时候，大老师还站起来，很开心。就是这一次的表演确实没有达到他的预期，首先就很对不起。好的，我们把热烈的掌声再次送给荒岛人气王，同时我们也要把虎牙和梦洁请到台上。这是我们全季节目唯一一次1v1 3组选手的票数情况是：李梦洁238票顺利的进入晋级区，而虎牙和荒岛人气王
要进入到待定区，掌声送给3组优秀的脱口秀演员。虎牙超棒，厉害超棒，你们也超棒啦！你们来了。那么，第一赛段的轻轻交手赛的全部59组的朋友都已经表演完毕了。我们的赛制是第一个赛段一共有42组选手进入到下一个赛段，现在剩下的晋级名额是10人。让我们看一下目前待定区的选手票数的排名情况。恭喜哈哈草、火锅、小雪、小块、瑞瑞、Echo、菜菜、张俊、二哥、阿修，恭喜10位进入到晋级区。我以为我是意难平了，我都。哇，好惊喜，看到你晋级的那一下。真的吗？我也是。因为我算了，因为我们数学不好，算错了。我也是算错了。反正都安慰你这半天了，这种有点失而复得的感觉。是的。同时，我们要看一下，在第一赛段为我们带来精彩演出，要暂时和大家说再见的朋友们，让我们感谢鸡翅、艾斯、战英、管泽元、张慧、荒岛人气王、虎牙、小鱼、吕博伟、王子涵、Harry、赵月、周新宇、安全出口、伟大爷、大鹅、不辣。谢谢所有的朋友们的努力，谢谢你们给我们带来的精彩演出。今年就是我最后一次在节目上去表演脱口秀了。那我肯定希望它是一个还算漂亮的收尾，但是我后来想想，我觉得带着遗憾离开也挺好。我们是最后目送着一位一位的朋友离开这个房间去比赛，没想到一离开就是永远，舍不得离开。对，对不起，让大家失望。没有好作品就不该来，这种感觉。我有可能就没准备够好。我自己非常怀疑自己的时候，其实也总归还是有一些观众他们是没有放弃我的。我觉得只是暂时没有赢而已。真的很开心，感觉做了一场很华丽、很漂亮、很不真实的美梦。广东 stand up， 4个广东人，最后只有1个 up 上去了。无展示的段子，喜欢的观众就可以在弹幕上发无展示，对吧？我们第一次做的真的不太好，但是我不希望这个就是最后跟脱口秀的故事了。可以关注我们的播客。来线下看我们专场。我在这里认识的朋友们都特别棒，希望他们都非常好。我觉得喜剧就是一个让大家相遇的一个过程，是一件非常幸运的事情。这次呢，能够有这个机会来跨界感受一下脱口秀整个台前幕后的故事，对我来说是一段特别难忘的旅程。就是我自己是没那么喜欢自己的，我必须要获得足够人的喜欢才能支撑我，所以目前脱口秀是我实现这个的唯一的方法吧。希望还能继续写出能证明自己有点价值的段子。下次见吧，朋友们。然后我会看书，去配副眼镜。从脱口秀大会第1季开始，我就开始在看这个节目了，然后现在终于走上这个节目了，这不是进步吗？我感觉就这个舞台太美。给你们4个拍一张。下次如果还有这个旅程的话，希望能跟上朋友的脚步，陪他们更多一程。一定会再来的，再来接着收获爱。我明年一定会再来，还是说广东 stand up。如果明年
还愿意给我这个机会，那一定是要来的。只要你是真的喜欢，就不要放弃，加油！哎呀，周星宇，谢谢你演完了，谢谢你完整呈现了你想表达的内容，谢谢你还继续讲脱口秀。你能时常想起这个夏天那个瞬间。明年希望还可以在同样的时间、同样的地点啊、同样的腾讯平台跟大家见面。脱口秀和他的朋友们第一赛段的轻轻交手赛到这里就全部结束了。美团闪购神速晋级快人一步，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本场的晋级名单。再次恭喜所有晋级的朋友们！想来现场体验线下脱口秀演出的快乐吗？超多的演出等着你来！新一轮的脱口全国巡演即将开启，关注你喜欢的演员，并且许愿想看的城市，朋友们就有可能来到你的身边。感谢小小团的陪伴，下周同一时间关注脱口秀和他的朋友们，看我们继续用脱口秀和生活轻轻交手。下周见！感谢各位，谢谢大家，辛苦了，谢谢各位。今天这个表演对我来讲，其实也是一个挺特殊的一个表演，因为我这次来脱口秀，然后我这次也是在现场，就是想要去感受这个脱口秀的能量嘛。然后在这个舞台上，因为感受到了很多有越来越多的这样的女性演员的出现，也听到了很多不同的这个女性的故事、女性的声音，所以呢，今天要演唱这首歌曲呢，也是一首新歌，它的名字叫做《冬泳》。那这首歌呢，我也不只是为女演员唱的，那也是为曾经就是跃入河中的很多女性而唱的一首歌，把这个冬泳带给大家。他叫我一直往前走，不到对呀别回头，享受现在街头。叫我盖上红盖头，不过几十年春秋，不习惯了就别无可求。可我必须让梦一场后，我拼命呼吸，生与死我都会有到底。我终会逃离，死了魂遗忘了谁注定，注定被人另遗忘的命运。我是小胖，我是小雪，我叫周新宇。大家好，我是山河的妈妈，我是大国手，我是火锅，我是王大东，我是菜菜。大家好，我叫王颖，我叫孙熙啊，我是虎牙，我叫阿修。大家好，小丽、小蝶、张慧、王子涵、大鹅、秋月，我是张央。谢谢大家，我是谢谢。真正的淑女就是这样。说我长得猥琐，你要是不想被认错，头发留长就可以了。你怎么平衡事业和家庭？2年前得了乳腺癌，为什么是我？那为什么让我们没有痛苦，他做不到？这就是我的困境，我应该反抗啊！现在的人关你啥事儿？我想要歇斯底里，随便骂吧，我无所谓。遇人则人，遇狗则狗。全心喜好了，我是永远不会认输。我只想赢，他可以，我也可以。反正我无论做什么都是榜样。
漂亮！只能是我们自己拯救自己，该往前冲一定会往前冲，勇敢的站住。我就是女生，百花齐放的女生，你肯定什么都是最好的。输了能怎么样？我也不怕输，但我知道我会赢。我想怎么活就怎么活。只是想个头，随便把听见。那条河。Oh